好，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谢主哈。好，我们一起来读我们今天的要分享的经文，在彼得前书的第2章1节到第8节。好，每个都有自己的圣经，感谢主哈。我们一起打开彼得前书的第2章1节到第8节。看到了，我们可以同时来读，一起来背，来。所以你们既去除一切恶毒、诡诈、并假善、嫉妒和一切毁谤话，就要用一颗纯净的灵来，像才生的婴孩爱慕人一样，叫你们因此渐长，以致得救。你们若尝过主恩的滋味，就必如此。主乃活石，不可是被人所弃的，却是被神所拣选、所宝贵的。你们来到主面前，也就像活石，被建造成为灵宫，做圣洁的祭司，借着耶稣基督奉献神所悦纳的灵祭。因为经上说，那我把所拣选、所宝贵的好教师安放在西安，信靠他的人必不至于羞愧。所以他在你们信的人就为宝贵，在那不信的人有话说，将人所弃的石头，已做了房角的头块石头，又说做了绊脚的石头，别人的磐石。他们自己不顺从，就在道理上半别，他们这样半别也是预定的。好，先读到这里。我们先一起来祷告。就谢谢你祝福我们今天早晨的聚会，献上感谢，求你带领我们打开我们的心窍，也打开我们的耳朵，能听见你的话语。谢谢耶稣，赞美主，荣耀归给神，你自己掌权。在今天早晨在我们的当中里面分别为圣，感谢主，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天我们在读这个彼得前书也是在在接续我们上一次我们所分享的彼得前书的第一章第一章。那我们第一章的部分，我们还记得我们在讲什么吗？就是说你们蒙了重生，在第23节，第一章的第23节到25节，你们蒙了重生，不是由于能坏的种子所以这个部分那觉得这个所传给你们的福音就是这道，所传给你们的福音就是这道。所以呢，我们今天所领受的，就是从这个福音里面而来的。所以呢，福音不是每一个道理每一个好像看似觉得好像这个神的话一定是真理这样子有时候是撒旦魔鬼是误解这个神的话，然后呢就是散布一些这个中间里面有一些不对的真理但是他们有时候我们在教会里面也是一样我们就是一直是要高举圣经。我记得我在安福的时候，有2个牧师在在分享这个勉励的时候，也是特别的在这个圣经的部分是第一个是戴文君牧师，他一直提醒我说要高举圣经，唯独圣经。那另外一个牧师是在合一堂教会这个龚宇正牧师，他也在跟我分享，跟我勉励说要高举圣经。所以呢，其实牧师传道人，或者是我们弟兄姐妹我们的真理的依据是从这本圣经来的，我们所得的教训都是从这个经典而来。所以除了这个经典以外，就再没有赐下别的一些书卷，我们可以来可以就是这个寻见真理所以呢，求主帮助我们能够在神的话语里面多下功夫有机会我们都可以读圣经，从中里面可以学习更多的一些神的道理、神的真理，会引导我们在人世间里面许多的一些坎坷、许多的忧患，甚至有许多的一些试探当中，能够找到一个曙光、一个真理的道就是帮助我们。所以呢，这是引述我们上一次我们所讲的这个
个彼得前书的第1章23节到25节。所以今天我们要分享下面下面这个，我也在想说，我是不是要带大家来查一下这个彼得前书其实彼得前书有很多我们可以就是分享，可以从中里面可以寻见很多的亮光的卷书今天有很多书。那每次一读这个彼得前书或者彼得后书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原来我们很多一些我们这个耳熟能详背的一段圣经里面，都是从这个彼得前后书里面所这个来的所以呢，就是帮助我们有机会，我们就可以就是来就是详细的来查考彼得前书。所以我今天也是一样，我们有点是要带大家来查一下这个彼得前书的这个部分。那今天我就分享第1节到第8节。好，我们从第1节开始。好，所以呢，你们既已除去一切的恶毒，好，这诡诈并并加上嫉妒和一切的毁谤的话。所以弟兄姐妹，所以我们弟兄姐妹有时候在神的这个真理的部分就非常的要紧。所以呢，第一个是神很在乎神儿女在道德的这些风范，上帝比谁都在乎我们做神的儿女，他的儿女的这个道德各方面的一些的这个表现出来。所以如果我们已经重生的，我们已经得救了如果在行为上面还是一样跟过去一样，没信主之前还是一样的话那绝对不是上帝喜悦的。因为我们就像一个盐一样就像一个灯一样这个我们到什么地方去，我们就要照亮，我们就要影响到我们的所处的环境。所以我们的神儿女的角色还有一些侍奉是非常的要紧。所以在道德方面，神特别的要求。好，第二个，神既圣洁，我们也要圣洁。所以呢，耶稣，我们的神，他是圣洁的上帝，他是祭邪的神。除了在身体我们的行为上面要洁净，要见证在我们的心灵里面也特别要纯洁跟除去一切过去我们在除了信靠神以外，我们有一些交鬼的，我们拜的拜偶像侍奉偶像这个处境都回转过来。在灵里面，上帝也是特别要求我们成为圣人。在哥林多后书的这个7章1节那边有讲到，我们一起来读哥林多后书的第7章的1节。哥林多后书的第7章的这个1节一起读背来。亲爱的弟兄我们既有这应许，就当洁净自己，除去身体灵魂一切的污秽，敬畏神，得以成圣。所以弟兄姐妹，上帝非常非常的要我们，就是在我们的灵里面有这个存着一个圣洁的一种这个记号，因为他是圣洁的，我们既属乎他，我们也要成为圣洁。第三个，基督徒生命中的一些重要的表现，重生的这种表现，就是在行为上面的一些表彰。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我们还在行这些暗地里的事情，是违背上帝的事情，其实我们都可以知道我们做的事情对不对。所以呢，当我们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这个圣灵会第一个会这个来告诫我们在我们的心里面告诉我们，我们这个事情做的对不对。所以当我们心里面不平衡的时候，就是圣灵在对我们说话。所以我们要分别，我们要那个聆听那个微小的声音，那是圣灵的声音。其实我每个基督徒里面生命当中里面有很多，常常都会有一些声音，一个是善的，一个是善的好的一个是恶的坏的这样子。所以呢，两者之间一直在交战。所以呢，我们弟兄姐妹，如果我们顺服神，其实如果我们也不必特别去寻找神的旨意，神的旨意就是摆在那些重生得救的这些弟兄姐妹，其实不难分辨。其实你要好好的细心的观察，当关起到你的那个内室里面关起门来，你就可以听到圣灵的声音，圣灵的呼唤。常常就是在圣灵的呼唤里面非常的微小，非常的微小。不过常常有时候说，
大多的弟兄姐妹都是选择那个比较大的声音，就是这个良心不安，圣灵这个催逼的那个比较担忧的那个声音啊，求主帮助我们啊，选择那个微小的声音是从圣灵来的啊，所以基督徒特别是在生命的表现要特别要注意啊，要特别注意。好，在马太福音的第5章第16节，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在马太福音的第5章第16节，我们很熟悉一段经文。马太福音的第5章，弟兄你们就一起念好了，一起读预备来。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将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好，所以呢，弟兄姐妹在生命的表现里面尤其非常的重要，这是主亲自说的啊。所以我们的光也要照在人当中里面。其实我们的光哈，我们人的行为哈，我们基督徒的行为很重要。因为我们去哪个地方，就像一盏灯一样，就黑暗就离开了啊。所以除非你真的把那个光哈，就是隐藏啊，放在头底下啊。很多的时候是我们明知故犯，我明明知道那是我们的本分，那是我们自己的当要之物，可是呢，我们宁愿把这些责任跟职分隐藏起来，这是不对的啊！上帝特别尤其非常的顾念。我想这个彼得前书也是啊，彼得也前书第2章我们就翻过来第2章的第12节也是一样啊，特别这边也讲到这个有关于这个部分的一个经文。我们读这第12节，彼得前书的第2章的第12节，一起读预备来。你们在外邦人中应当品性端正，叫那些毁谤你们是作恶的，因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在鉴察的日子归荣耀给神。所以求主帮助我们来在生命中的一些的这个小细节的部分，能够真的是多多的注意。我们常有时候会因为信主很久了，就会觉得好像很平常那样子，大家都这么做。所以呢，我这样子也不为过啊，因为大家都是很自然的表现啊，就是这那个，我想这是基督徒重生的一个基督徒里面不应该有的一些表现，我们必须要舍弃。第二个，我们来看到第2节，第二节就要爱慕那纯净的牛奶这个像才生的婴孩一样，爱慕奶一样，叫你们因此渐长，以致得救。好，第一个，我们属灵生命是有启蒙的，每个弟兄姐妹就不是一下子就会有一个这个成长的一个表现，没有。所以呢，我们为什么那么看重说刚入教的不能够成为什么？不能成为监督监督的意思是说做长老或者做使徒什么的。所以呢，一定有一个启蒙的一段时间。那这个启蒙的时间里面是可能或长或短。在个人的追求上面，这是这个而定。如果你愿意追求，其实上帝的应许说，在前的必要在后，在后的必要在前。很多的时候，在刚刚信主的这些人没有一下子在半年之内，他很追求，那整个灵命有很大的更新起来。其实生命中不是一天2天的功夫可以改变的。当然，除了这对神的真理上面是一回事。但是在行为上面也是一段时间，一定每个人都必须要一段时间，这个经历求主帮助我们。所以呢，很多的弟兄姐妹在生命当中里面需要一点的磨练或许因为你可能在知识上面或者说你在读书这方面很有恩赐，你能够很快的了解圣经里面的一些道理所有的道理，但是对你来讲是一个道理你也很能够马上可以把它背起来。但是你生命中还没有一段经历的话，那个还不是真正的叫做重生的基督徒。可能或许在一个基督徒的重生，一定要透过你的行为，不是只有透过你的知识上面的一些这个增广或什么的这个来论所以呢，每一个弟兄姐妹都有生命的启蒙，所以我们宁愿就是有一个等候这个启蒙。都会有一些过程
就有时候会遇到的一些生命的一些的经历的地方，所以刚刚启蒙的就是很痛苦，但是你愿意等候，你愿意等候，所以上帝会这个加倍的这个赐恩给我们，特别是在刚刚信主的时候呢，其实上帝是很特别怜悯。你刚信主的时候，你祷告什么，上帝就会应许什么这样子，那是启蒙的时候。可是呢，当你这个信主一段时间的时候，你祷告上面就觉得跟刚信主之前，刚信主的时候呢，是完全不一样，会不一样的。可能你信主之后一段时间，这个已经是老基督徒了，你祷告有时候会，上帝好像迟迟的没有回应，那也是一个生命的功课，因为上帝特别量身定做给每一个属乎他的儿女的一些生命的功课，就每一个都有每一个生命的过程都有一个进阶的，所以呢，我们属灵的生命一定有启蒙的过程，求主帮助我们，像这个当地的这个教会，就是这些弟兄姐妹刚刚被启蒙的时候呢，他们在真理上面真的是有很多一些不同的地方。所以呢，为什么这个保罗或是彼得这个作者里面，为什么一直强调你们要这个爱主啊，你们要只要忍耐啊什么的告诉他们不要离开这个真理你们现在的光景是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过程，不要着急不要这个焦虑，也不要这个羞愧这是这个作者对当地的教会里面给他们的一些教训。第二个要爱慕真理，爱慕真理。我们讲到爱慕灵奶，什么叫灵奶呢？灵奶就是真理嘛，灵奶就是真理嘛，就是纯净的灵奶。所以呢，不是每一个从圣经里面来的，所谓的从圣经里面来的，就一定是真理。其实很多的有时候圣经里面如果断章取义的话，其实就会违背那个起初那个圣经里面的真意，所以你必须要查考，为什么要查考呢？就是要研究不能够断章取义。虽然也是来自这个圣经里面，但是在用意是不同。这个断章取义的话，就完全的曲解这个纯净的这个道理。所以我们要爱慕真理，而且是纯净的灵奶。弟兄姐妹，既然是纯净的灵奶，所以我们就要好好的研究圣经，好好的读圣经。为什么很多的些基督徒也是同样读圣经呢？可是呢，他们就是好像就是还是最后还是走偏了真道，走偏了这个道理的开端，就是因为他们没有查考，没有好好的研究。亲爱的弟兄姐妹，就是主帮助我们好好的爱慕真理，还有纯净的灵奶。第三个是渐进式的，每一个生命的那个过程，每一个生命的成长都有是渐进式的，不是马上就可以了。所以呢，以致完全，以致得救就是以致完全的意思。来，我们来看这个彼得后书，彼得后书的第1章第5节。彼得后书第1章的第5节。好，一起来读一遍，来。彼得。缘故，你们要分外的殷勤，有了信心就要加上德行，有了德行就要加上知识，有了知识又要加上节制，有了节制又要加上忍耐，有了忍耐又要加上前进。好，听到这里听到这里。所以呢，每个生命的功课，生命的一些的增长都有一些过程，渐进式的所以包括当地的教会的弟兄姐妹也是一样，这个是不能急的，不能马上跳跃。上帝是有次序的上帝上帝会特别眷顾我们在启蒙上面的一些过程，在跟随神的一些过程里面，但是我们不要急。那神自己有他的一些的时间那我们就渐进式的、慢慢的，才知道说你增长的是真的、真实的。比如说像那个得医治的那个瞎眼的那个人就这个耶稣就医治了，在他眼睛上面就是吐唾沫然后给他医治，他就
告诫这个瞎子说，你去给祭司查看。祭司查看意思是说你要分别，要印证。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在我们的这个，我们是不是一个已经得救的人？不是我们光说，我们自己说了算的，我们需要被查验，我们必须要被查验啊，求主帮助我们。所以我们不能够，我们的生命得救跟完全不要操之过急啊。每个属灵的人都看得明白啊，了解啊，非常的清楚啊。所以弟兄姐妹不要这个急躁啊，在生命的工程里面去不要急躁啊，但也不要就是这个羞愧，也不要这个灰心啊，这是一种生命的过程。好，第三节，在彼得前书的第3节啊，第二章的第3节，你们尝过主恩的滋味，就必如此。啊，尝过主恩的滋味，就必如此。就第一个，每一个生命的过程啊，每一个经历的生命的经历都是渐进的，刚才我们讲过了啊。第二个是主恩的滋味是美善的。其实很多我们讲到美善，我们没办法想象信耶稣的那种美善啊。但是其实很特别，那种生命的生命的工程哈，你想象一下，一个人以前是没有得救、没有信耶稣的人，在整个行为上面跟观念上面有很多的一些错误。可是呢，一旦被改变的时候，你会觉得那种特别的经历也非常的难以想象啊，非常的荣耀啊，非常的荣耀，而且难以想象的。所以每一个信耶稣的人啊，得救这些信耶稣的人都知道那种主恩的那个滋味啊，它是一个非常美善的啊，而且第三个是对我们都是有益的啊。那我想我们有查过这个罗马书的第8章那里，就是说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所以呢，每一件事情临到我们啊，都是对我们有益的啊，在背后里面都隐藏着神的恩典跟美好的旨意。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尝过主恩的滋味，我们就可以知道了解那个重生得救那种生命的经历和体验，求主帮助我们。所以呢，有时候我们这个一领悟或者一领受这个恩典的时候呢，我们需要整理一下因为那个感受是那个特别的见证是很难想象，可以用一些文字，可以语言或是可以轻易的表达出来。如果要讲，可以讲到3天3夜啊，重生得救这个过程，你看3天3夜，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一点点整理啊，要好好的这个预备当我们预备好了，到的时候，上帝会用我们把我们的见证影响给其他有需要的人，跟我们以前生命中一样经历的人但使他们得到帮助。对，所以呢，我们尝过主恩的滋味，也就必如此。也就是说，我们尝过主恩的滋味，就知道那个生命的过程是有一定的过程，我们不是说马上就到这种地步。生命每一个人都有每一个时段，所以我们大概都知道这样的经历哈。好，再来第4。第4节，主乃活石啊，固然是被人所弃的啊，却是被神所拣选、所宝贵的啊。什么叫活石呢？活石就是以前他们古代的人在要做一个要盖房子的时候呢，不是像我们就是用砖头这样子。那砖头是这个其实是不是非常的牢固不是非常的牢固啊。他们要盖圣殿的时候呢，他们是从一个石堆里面很大的一个石头里面凿成一个石头，就是一个形状，把它用那个工具来把它凿成一个方块这样子。那这个是非常的坚固的，是上面天然的那种石块，非常硬的一个石块啊，这个叫做这个活石。那这个活石呢就表彰是上帝就是那个活石一样，没有任何的石头比那个从这个非常的这个坚固的一个石头里面凿成那个石头还坚固那
上帝就是活石，耶稣就是活石。可是呢，被人所弃的，被人所弃。那原本是好好的一个石头，可是却被置之于这个圣殿以外，也就是被人所弃。被谁所弃呢？就讲到这个犹太人，那个废弃、离弃、背弃耶稣。当时耶稣在他们中间里面传讲天国的信息的时候，没有一个人是相信上帝，没有一个人相信耶稣。特别是他讲到他是人子，他是神的儿子的时候呢，尤其这些这个犹太的这个律法师啊、祭司啊、文士长老啊，非常非常的愤怒，没有一个人可以胆大妄为，敢称自己是上帝的儿子。于是呢，就把他所弃，把他离弃，弃绝他，连在他们本地本乡的拿撒勒人也不欢迎这个耶稣。所以弟兄姐妹，可是呢，既然是被人所弃的，但是却在神的面前是所拣选、所宝贝的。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也是一样，上帝也是。虽然在我们在人群当中里面，我们没有什么身世显赫的身世背景可以引人注意啊，被接纳什么的称许啊什么的。可是呢，上帝却拣选我们。你知道，我们被拣选是一个奇迹啊！论我们的行为、我们的个性、我们的身世，没有一件事情是可以值得跟那个配得的。即便有，上帝也不会上帝不用你也没有办法。所以呢，这都是上帝所拣选的。所以呢，犹太人所弃绝的耶稣，可是呢，上帝却拣选，上帝却用。好，你看很多弟兄姐妹就觉得说，为什么上帝拯救人用这种方式，用他儿子来赎人的这个罪，钉在十字架上来作为一个救赎的计划呢？上帝不是万能的吗？他没有别的方法可以让人类可以得救吗？为什么用这种方法呢？说起来真的是上帝觉得好笨哦，好笨哦。可是在人看来就是觉得上帝很笨。可是呢，上帝却用人的这个自以为很愚蠢的方法，上帝就是用这种方法，就像我们一样被拣选，别人会拣选我们，论身世背景都没有人可以，那上帝却就是要拣选我们这些卑贱的人、无用的人，叫那些骄傲的人、有的人这些人羞愧。你就知道说，上帝就是用最愚蠢的方式来成就他。那上帝也是那个耶稣这样上十字架，也有他一些的这个过程。因为上帝如果你查考圣经里面，他有每一处讲到耶稣的这个要为人钉在十字架上面，都有可以隐喻都有可以看得到一些的讯息。比如说那个铜蛇被挂在那个以色列人他们离开埃及。出埃及的时候，在旷野发怨言，没有水喝，没有东西吃，然后呢，就一个蛇就引到在他们中间里面来咬这些发怨言的人，他们都死了。于是呢，摩西就来到上帝面前来，上帝告诉他说，你要做一个铜蛇，用铜做的一个蛇，挂在木杆上面去，挂在一个木杆上面去，凡仰望他的人，凡仰望这杆子里面这个铜蛇，就必活了。这是什么意思呢？今天我们看到那个卫生组织像我们做卫生，我们国家的这个行政院卫生署都是就是一个杆子挂一条绳你看很多国家就是用一条杆子挂一条绳，那叫做医生的意思那个是医院的意思就是这个都隐喻都是跟十字架有关的。被挂在那个木头上面都是被咒诅的，虽然看来被咒诅的，所以耶稣就像代表那个铜蛇一样，铜蛇，凡仰望这个铜蛇的就必活了，所以这个意思是这样的所以呢，上帝拣选耶稣上帝也拣选了我们。好，第5节，你们来到主的面前也就像活石。被建造成为灵宫，做圣洁的祭司，借着耶稣基督奉献神所喜悦的，这个喜悦的悦纳的灵祭。
好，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信徒也都是活石。觉得像耶稣就是像出熟的果子一样，当他第一个那个熟了之后呢，所有在枝子上面的连于这些枝子的这些果子都必熟了，也必复活。他复活，我们也必复活，这是有连带的关系的地方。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生命如果连结基督，他是活石，我们也是活石啊。好，所以求主帮助我们。而这个活石不是就放在一个地方置之不顾，不是的，它乃是要成为一个怎么样？成为要跟房角石。什么叫房角石呢？就是这这下面那个有个那个砖块的啊，对，房角石就是这个，就这个地方。好，通常他们在盖圣殿的时候，盖那个房子的时候呢，他们先做一个地基，他们在弄一个砖瓦的时候，特别是这一块先把它定好，而且他们非常定好之后呢，他就以这个来为作为根基，然后慢慢的盖着，所以它这个叫做房角石，是非常的坚固的，非常坚固的。所以呢，我们要连结，只要我们从这个为做一个标准，好，做一个界限，然后呢就可以组成一个很标准的、很整齐的一个墙。所以呢，我们必须要跟基督连接起来，而且被建造成为灵宫。好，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好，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啊，在以弗所书的第2章第19节到第22节，一起读一遍。来，你们也靠他，对，一起来背来，一起来背来。你们也靠他同被建造成为神界的圣居住所在。好，居住的所在就是灵宫的意思。求主帮助我们，我们都是神的工作，在基督里面所造成的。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既然连结于基督，我们同被这个建造成为这个灵宫，要成为这个在圣殿里面这个圣灵所居住的地方。所以今天我们讲到这个圣灵的灵宫，不是外在的这个建筑，我们都是圣灵居住的殿。所以我们要洁身自爱，我们要在行为上面，我们在灵里面，我们都要洁净，我们都要成为主同在的一个地方，居住的所在。好，来第6节，因为经上记着说，看哪，我把这个所拣选的、所宝贵的房角石放在锡安，信靠他的人不至于羞愧。好，讲到了这个锡安的地方，什么叫锡安呢？就是耶路撒冷城。耶路撒冷城，所以当他们在盖圣殿的时候，尤其非常的重要，因为他们那个是敬拜神、与神交通的地方，所以犹太人非常看重这个圣殿。我去这个耶路撒冷的时候呢，我就是在墙角上面，我就稍微摸了一个石头把它带回来。我每次一祷告的时候，就会想要去摸这个圣殿。其实这个以色列人尤其还比我更严重你知道我们在那个墙边都有他们亲吻的痕迹这很光滑，一个非常粗糙的一个墙壁。可是呢，因为人很多人，每年都有好几万人，这个甚至好几千万的人这个百万千万的人在那里一直同时摸一个地方，所以被摸的一个就非常的光滑。那曾经有去过那个哭墙也是一样，那个墙缝里面都那个墙缝里面都塞了一些这个祷告词祷告的这些纸条这样子。所以呢，弟兄姐妹他们在这方面比我们非常难以想象，是非常的看重这个圣殿，因为他们也讲到圣殿的时候，他们也是就会想象上帝的同在上帝对他们的祝福。虽然整个以色列这个圣殿里面有一些过程有被拆毁，有被这个战火摧残过但是对以色列来讲，他们非常看重这块地方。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也要看重。所以呢，弟兄姐妹，我们讲到这个灵宫，不是今天我们这个耶路撒冷城的那块石墙，不是的，
上帝已经居住在我们的心里面。阿们。那我们是上帝的灵宫，圣灵居住在我们的里面。所以常有时候我们要，因为我们是神的儿女，因为我们是圣灵的殿，我们都要保养护心，我们要洁身自爱，求主帮助我们。好，再来第7节，第7到第8节啊，我们一起读好不好？预备，来。所以他在不信的人就为宝贵，在那不信的人有话说：叫人所弃的石头，你做了绑脚的头块石头；又说在绊脚的石头，别人的磐石，他们既不顺从，就在道上绊别人，他们这样绊别人是必定的。好，做了房角石，房角头块的石头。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很难想象上帝的计划居然是这样子啊！你知道上帝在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他真的要断气之前，他真的说：“上帝啊，你为什么离弃我？”以利沙拉玛撒巴哥达尼这句话也就是说：“上帝啊，你为什么离弃我呢？”就是上帝听说，就在以色列人在犹太人的这个经典里面都有讲的说，上帝弃绝耶稣是掩面不顾的，掩面不看的。你看做父亲的明明知道你自己的儿子、自己的亲人受苦受难，他明明可以拯救的，但是却置之不顾，他是故意置之不顾，不是他是人选，因为为了他整个救赎的计划，他必须这么做。弟兄姐妹，真的是求主帮助。你知道上帝的心肠是被撕裂的感觉一样，就每在剥饼的时候，那个心境我们能够这样求我们求主帮助，我们能够同理心这样。如果换是我们的儿子在受苦受难、被鞭打、被刑罚的时候，我们做父母的，是不是马上拔身这个拔刀相助或是赶快就是拯救解救我们的亲人，一定会的。但是上帝却在那个时候，在最紧要的关头的时候，却置之不顾，因为上帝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但是一个条件是，叫我们凡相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求主帮助我们更爱上帝，因为他是房角的头块石头，他是上帝所拣选的，即便他是被人所弃的。弟兄姐妹，你不要，我们对这个信仰不要妄自菲薄。别人都看不起我们，因为他们不知道是上帝，不知道神的真理。但是你是神的儿子，你是神儿女，你是被拣选的，你就要知道这个生命的一个拣选，这个代价是非常非常的高的，高到你很难想象，很难想象。所以你尤其要特别比别人更多的珍惜你的位分。你已经做了房角石、头块石头连接的那个这些石头，我们都是这些连接那个房角石的那些石块，被建造成为灵宫，敬拜神所在的地方。好，但是这些离弃上帝的人，却成为他们的敌人的磐石。所以呢，当时的这个犹太人，他弃绝耶稣。那弃绝耶稣到一个地步去，原来变成是他们敌人的磐石，敌人的这个绊脚。就是你看这些这个骄傲骄傲的人就是只看高不看低的他们一走路一不小心就被跌倒，就是这个道理的意思。所以呢，在犹太人的眼中里面，他只不过是这个脚踏一块地方，所以呢也不会顾念他。没想到就做了他们的敌人的那个磐石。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求主帮助我们要谦卑的来到主的面前来，看重我们自己的位分，也感谢上帝这样的拣选我们。好，第三个是神，这是有关于说神的主权已预定。假如说这些人离弃这个真理，然后呢，这个半跌也是神所预定的。所以我们看到罗马书讲到有关于这个以色列的这个，我们看到这个罗马书，翻开罗马书一下，这边讲到这个以色列人怎么样离弃
这个基督，犹太人和这个犹太人的罪。他特别是讲到那个罗马书的第2章啊，一直到第3章的这个地方啊，讲到犹太人的这个罪恶的地方去，因为他们最重要的是他们离弃了耶稣啊，离弃了主啊，离弃了主。不过这也是神所预定的，所以呢，我们看到他们跌倒，虽然他们气绝，他们也是，即便是如此，上帝也是这个背后的这个主权。这个偿还者，所以弟兄姐妹，求主帮助我们。很多人讲说，为什么这个犹大会卖耶稣啊？那犹大这个人犹大这将来会不会这个得救啊什么的？很多人这样子就问呐啊。其实你看到整个那个福音书，其实耶稣虽然这个被卖是上帝的旨意，可是不一定要是犹大来承担。他最可惜的是，他跟随过耶稣的。可是呢，你再看到这个犹大，他是可以，他其实他的生命的一些的这个跌倒不是1天2天的，你知道他是管钱的。他管钱的时候呢，就特别受到很多的诱惑，因为他们每一次出去布道的时候呢，在旅行的时候呢，就会有一些收到一些的这个钱呐，帮助他们做宣教这个用的啊。可是他作为一个管账的这样工作，那首当其冲的就受到一些很多的诱惑。所以当他受到诱惑的时候呢，他都会中饱私囊，他没有这个马上领悟或悔改。所以当时耶稣很多的时候给他机会悔改，可是他一直都不要。所以呢，他就必须承担他这个卖了耶稣的这个罪。同样的，这个比拉多也是一样，比拉多也是在他有主权可以赦免耶稣，可以释放耶稣。为什么我们的那个使徒信经讲说，在比拉多手下受难呢？受难的就是当这个罗马的这个官员他拥有一个可以释放耶稣的主权，可是他却洗手置之不顾，把这个责任撇得一干二净。可是呢，在上帝的这个公义当中里面，审判当中里面也记下他这一笔，因为他对这个罪的部分他没办法去脱离一干二净因为这个他没办法脱离关系所以呢，再洗几遍手几次手也没有用求主帮助我们，这都是上帝所预定的。所以弟兄姐妹，求主帮助我们在我们的生命的过程里面就是相信上帝的作为信靠他全然把自己交给上帝，跟随他上帝也拣选我们成为他的这个圣殿里面的那个居住的所在，成为一个灵宫。下次我们会更多的详细，我们再来分享关于这个彼得前书的第2章的后半段。求主恩待我们让我们就是常常就是这个透过圣经的教导，就更多的明白上帝的真理，求主恩待。好吧，我们一起来祷告。所以是谢谢你为我们今天的聚会献上感谢，祝福我们同工弟兄姐妹在这个聚集。谢谢耶稣，赞美主，你的爱围绕在我们中间，你帮助我们，主要透过你的话语，更多的明白，主啊，你大能的手，主啊，虽然有时候我们会，主啊，怀疑我们的信仰，我们常常有时候受到一些这个生命的一些功课，我们不经意的会。这个忘却我们的身份，是吧？还有不珍惜我们所处的我们所拥有的权柄跟能力。所以你帮助我们，透过彼得前书这些书卷，我
帮助更多的明白我们所拥有的一些权柄，我们所拥有的位分，你恩待我们。谢谢耶稣，赞美主，荣耀归给神。我们相信我们的生命的成长都一定是有过程的，一个渐进式的。主啊，我们要多多的等候，相信你的作为。我们虽然我们一直主啊，你期望我们的生命能够更多的成长，但是主啊，每一个成长，生命的成长都有一个过程，让我们尽情的等候。主啊，我们把主权交在你的身上，主啊，你完全负我们的责任。谢谢耶稣，赞美主，荣耀归给神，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我心有晨血液，请坐。天天求告他的名，要向他尝试真颂，述说他奇妙作为。我要传扬他的作为，我要歌颂他的慈爱，我要一生向耶和华唱诗，要向我的神歌颂。我心要称谢耶和华，天天求告他的名，要向他唱诗真颂，述说他奇妙作为。我要传扬他的作为，我要歌颂他的慈爱，我要一生向耶和华唱诗，要向我的神歌颂。我们请继续唱这首诗歌。我们要一生的来跟随耶稣，我们要传扬他的作为，天天求告他的名。我们把时间交给童工，我们继续唱这首诗歌。